我有我的罢免权的这个手举牌，来，我们先定格拍一下照，先拍一下照。好，就麻烦这个亚伦呢，新年刚开始就马上呢，带着一份礼物来跟大家见面啦。好，我有我的罢免权，反霸凌计划的爱心大使，2019年度呢正式的走马上任。那请亚伦，我们就各个角度的媒体来照顾一下，先从右手边平面记者来看一下下喽。好，然后呢，再看一下，右二、右三，啊，中间正前方也稍微看一下下，啊，哪里？哇，闪光灯自己的，还有左边，来一些电子媒体朋友也这个视线稍微的给到一下下喽。我有我的罢免权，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课题，也希望呢，可以透过这个儿童，透过可口可乐基金会呢，让大家更加的认识怎么样为正义挺身而出。好，板子吗？对 ，OK， 比一下。对，我有我的罢免权。今天也要让这个亚伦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对于霸凌这两个字的一些想法，还有过去一些经验的分享。好 ，OK 吗？好，来中间再稍微看一下下。谢谢各位 ，OK 哦。好。谢谢，来，我们帮这个亚伦上一下麦克风。来，亚伦往这个左前方稍微站一点点。好，来这边，这边可以，这边可以。喂，有声音哦。有。哦，你就辛苦了，先跟大家问声好啦。啊，大家新年快乐！然后今天是3号，1月3号。1月3号，嗯，对，在家里休息了两天。对，我不是看你还刚刚在那个北京故宫溜来溜去吗？对。就你就是溜出一身病来了，带着病毒回来。对呀、啊，他亚伦真的很辛苦哦。你最近是感冒发烧啊？对。所以是流感确诊哦。疑似流感。疑似流感是不是？那流感我就不能在这里了。我就是先啊。所以有去看医生吗？看了。高烧退了没啊？刚退哈、所以呢，大家给这个亚伦爱心大使掌声鼓励一下，真的用热情来温暖你，希望你可以早日康复。谢。对啊，今天新年是来到一个蛮特别的场合，对，要聊的是一个霸凌的相关议题。对，你看起来就很像是人气很高的人，你有过被霸凌的经验吗？有过校园里面被孤立的经验吗？对，常常我在分享这一段之前，我就会被有一个疑问，就是对你长这样子，怎么可能被有这样的经验？对呀、啊，因为感觉人长得帅好看就是比较吃香。但事实上，我觉得霸凌它是存在有各种因素的，它不是只有光从可能外表啦，或者是说个性啊，对，有各种原因，对，包括你的年龄啊，包括对于性向的不了解，种种都有可能发生。对，那你以前过去被霸凌的一些不舒服的经验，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吗？国中的时候是比较严重的时候，因为那时候国小刚从美国念书完回来，然后生活习惯以及在学校的这个念书的习惯不太一样，对，所以就会成为班上的比较异类的一个人。对，他们就是会故意排挤你吗？同学们？有排挤啊，也有在铅笔盒里面倒调味乳啊，然后书包啊、课本都在垃圾桶发现这样。对，种种的，其实都发生过这样。就像刚刚执行长说，可能同学们是故意说，我们就恶作剧闹他。对，很多人都觉得啊，开玩笑。对，但事实上捉弄他，当事人可能心里没有那么容易过去，也不觉得是开玩笑，因为有时候，比如说便当可能被倒掉了，对、啊，那很心痛，对，因为是妈妈准备的，有时候真的是心里的那个。难过是很重的这样。那我曾经也跟一个导演聊过，就是霸凌者，他们事后回想起来，往往都不觉得自己正在霸凌别人，是没有意识到，没有意识到这一点。所以更重要的是，我们不管是被霸凌的人，或是正在霸凌的人，透过这个展览，可以多了解当下在发生这件事情的时候，彼此的心里到底是在想什么。因为刚才其实我有先去逛了一下，对，有一个板子，它展现了霸凌者、被霸凌者以及旁观者，他们表现出来以及他们心里所想的是不太一样的。它有一个板子可以翻起来，
可能被霸凌的人是因为在家里没有受到公平的待遇，对，可能自己的哥哥在家里欺负他，所以转向的呢，他到学校来欺负同侪，嗯，欺负自己比自己弱小的同学们，对对对对对对，所以重要的是如何去理解霸凌，每一个人都要理解，包括家长，刚才说的家长，包括老师，对，那我自己在国中的时候，主动找过学校的辅导师。哦，真的？你有这个概念？我没有什么概念，哦，我只是觉得辅导室好像那里有一个温暖的温暖的一个房间，导师在那边，对对对对对，好像要去那里。嗯，对，你就去了。其实当下你只是觉得难受，你也不知道出口在哪。嗯嗯嗯，你只能凭着感觉去做一些去摸索，对对，去摸索，尝试找到出口。那尤其是在你在年纪这么小的时候，你都根本不懂这个体系是怎么运转，对啊，该怎么样让自己的心里面的不舒服与负面情绪可以排解掉，得以有出口这样。对，所以其实我觉得学校在这一块辅导也是相当重要的，很重要。所以你去找老师了？我去找老师，但事实上就像刚才很多人分享的，就是你找老师也不见得可以得到一个有效的帮助，因为老师常常也不理解同学之间，你讲到什么程度啦，对对对，谁到底谁在霸凌谁，谁又是耍逃，哎，对，那怎么去解决？真的很难，是，这是一个非常难的，这个。所以你那一段这个困难的时期，大概经历了多长的时间？几乎是整个国中的时期都是这样。整个国中三年都是这样子。对对对。哦，那你后来有想办法说好，那可能这个除了辅导室的老师可以给你一些温暖的出口之外，你有去试图再找一些别的资源或是协助吗？我有，其实在真的很受不了的时候，我有主动跟爸爸提过，就是能不能找一下心理辅导、心理咨商师这样子。那时候是因为因为自己的性向的关系，对对对，所以家有点挣扎这样子，所以那时候就有跟爸爸说，我可不可以去找一下心理咨商师，问一下，对，想问一下，对，就主动的去找这样子。然后因为那时候也有一点忧郁的这个倾向，所以有用了大概半年的药这样子，有配合药物一起来做一些治疗。对对对对 对, 对, 对。所以那一段时间你后来也是靠自己的力量走出来的吗？后来是靠自己的力量走出来的，对对。所以在那一段这个很现在回想过去可能觉得是一个很黑暗 的那一段时间，你有觉得曾经有得到说，哎，比方说有同学给你一些温暖的关怀啊，或者说来自于家庭这边的，我记得我有一个老师，就是生物课的老师，生物老师，他蛮关心我的，他觉得我这个孩子是其实是可以念书，但是我好像因为有些外物外力，然后导致我没办法专心念书。他有国三的那一年吧，他就让我去他的山上的家里念书这样子，就把我带你去补习，就是带他带你去，带我去补习这样子，然后让我在那边很安静的念书这样，心无旁骛。对，那一段是我唯一感受到比较稍微温暖的一段关系。对，我到现在我都还蛮怀念的。谢谢他，张金英老师的。张老师，果然不愧是张老师，哎，真的。所以有这样的老师，我觉得在这个很需要，很需要。对，真的，特别是可能在这个校园当中，他们苦于没有办法寻找到一些协助的时候，有这样的一个温暖的老师或是同学，给他们一些言语上面、行动上面的支持，我觉得是很重要的耶。所以说，校园这一块，我也很想抱你，你想当老师，我想抱你。不怕流感就不怕，不怕，我很壮，我很壮。Okay, 对啊，所以呢，今天是很开心的，让亚伦呢，也许过去有一些不愉快的伤痛，或是有一些不愉快的经历，但是你成功的克服了它，你走出来，同时跟着大家分享你自己怎么样克服它的这个宝贵经验。因为我现在在这个年代，我觉得很多的霸凌来自于就是不负责任的言语。真的。那刚才我在键盘侠很多。布里汤汤农的时候，对，布里汤农，我在走过那些负面的字眼的时候，其实心里蛮多感触的，因为其实我们曾经也有可能是加害者，我们不自觉这样，对对对，所以我们可能看到啊，不要跟他走太近会衰，这种其实我也讲过啊，对对，我也不小心曾经有当过霸凌者，也许不知不觉，对，然后这个同学可能会这一生都会觉得啊，我是不是真的很衰？旁边都一团灰灰的气，或是常常我们都会开比较体重比较重的
啊，对，同学的玩笑，航空母舰，航空母舰，然后走过来，地震了，啊、对对对，我们可能都会这样不知不觉。然后其实这些言语，有时候如果你真的是很好的朋友，嗯、彼此都知道是开玩笑，我觉得那 OK， 是。但是如果你是不熟的，对，或者是像刚刚经常说的，可能是你一直看到他，整个学期都叫他。对对对对啊，好摇哦，地好晃哦，可能他真的会或多或少一些心理上的阴影，会有一些障碍。对，所以我们要很抱歉，如果过去在这个成长时期有伤害到你的话，对对对，我们不是故意的，不好意思。所以我们所以现在要挺身而出，我们要从旁观者变成就是维持正义的，对，刚刚说的正义指数，我们要把它提升，就是来自于了解霸凌这件事情。真的，所以今天就要很重要。亚伦，你要不要鼓励大家？如果现在有一些朋友，他们可能正是现在所谓的霸凌的黑暗当中的话，我们要怎么样去鼓励他们？可能呢，怎么样寻找光明，然后呢，让自己可以变得更好？我们都有所谓的这个霸凌宣言了，是。所以我自己觉得为自己勇敢是很重要的。哦、反霸凌宣言。对对对对对。因为我觉得很多时候我们的这个华人的教育啊，会让我们很容易隐忍很多事情，对，忍耐一下就过了。其实有时候必须要为自己挺身而出，做一些反抗。是，对，那这个适度的反抗，我觉得是必要的，所以要为自己勇敢。对，所以亚伦说的很对，不管你是现在正遭受霸凌的人，或者是你是旁观者，对，我们都要为自己勇敢，要为正义的事情挺身而出。不要觉得这是一个羞愧的事情，它不是一件丢脸的事情，它是你必须要去让大家都知道来帮助你的事情。对，不要羞愧说不敢去寻找一些协助，不要自己一个人承受，对对对，有很多的人愿意帮忙你的。因为那时候我也觉得我自己是一个好像在孤岛上面，对啊，孤立无援的孤单、嗯、对，所以现在你不孤单，要发挥你一个很正向的力量，让更多人可以呢因为你的温暖得到了帮助跟得到了光明，对不对？ OK， 我们掌声的谢谢亚伦，非常棒的反霸凌宣言，为自己勇敢，为自己勇敢。所以在台上我们就麻烦亚伦的媒体朋友，那我们先从右手边先看一下好啦。好，来右手边看一下下，感谢儿童福利联盟，谢谢可口可乐基金会，也谢谢我们的爱心大使亚伦，非常勇敢的说出属于自己本身的故事。正前方麻烦三位再看一下下，那等一下呢一样呢拍完照，哦，先做一个动作，是不是假动作？假动作，对对对，好，来，好，来这边，好 ，OK， 我看那个 Joseph 总经理感觉很有自信，他应该剪彩的这个场合经历过无数次了 ，very professional， 好，然后亚伦也是哈，嗯。笑得可爱，好，那等一下我们就要麻烦各位帮忙倒数三二一咯，准备好了吗？现场倒数三二一，请右肩，我们的布里隧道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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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霸凌特展正式开展，即日起到一月底为止呢，欢迎大家来到这个松烟北向制烟工厂来参与我们的活动哦，谢谢。来，我们收一下各位的剪刀，收一下我们的剪彩道具，同时我们在拍摄另外一轮照片。好，立方是我有我的罢免权，亚伦反霸凌宣言为自己勇敢，以及总经理这边是布里隧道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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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布里汤的，我们要来打破它。好，那一样呢，各位，我们呢再看一下我们的媒体朋友，这一次这个布里隧道哦，蛮。好，那我们这边就要请这个亚伦先休息一下下，稍等回到舞台上进行我们的联访哦。谢谢亚伦。好，那我们就麻烦电子媒体朋友，应该是在讲他这个有意义的活动。好，这个反霸凌的。小屁。反霸凌特展是真的蛮有意义的，因为我觉得在这个网络时代，更多可以在这个网络上面看到言语的霸凌，是，尤其是这两天我看到这个跨，好，可以吗 ？OK 吗？可以吗？有 OK 吗？不 OK 要说一下哦。好像还没有。好。打到是不是？打到了，打到。哪一家打到？我稍微测一下好不好？那谁哈？哎呀，等一下再倒单。没问题，没问题。哎，你家倒单。
看到您在 film 里面的说小事，现在先出来，你再进去。小事。好，收音可以了吗？确定没有问题了吼。好，那我们台上要正式的进行炎亚纶的采访喽。好的。好，来，五、四、三、二 ，Action。还是要问同一题吗？好，好，讲一下这个有意义的活动。好，反霸凌特展，对，没错，非常有意义。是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在这个网络时代，网络霸凌是越来越严重的事。尤其是我这几天在看这个跨年晚会的时候，几乎都是很多网友都很容易就是陷入一个情绪谩骂当中。我觉得有点可惜，因为我觉得每一个表演者都是很用心在准备每个节目的，然后我也觉得，就很多的议题来说，很多人都已经失去理性，在这个新闻的留言下面，大家都是比较多是想要表达自己的愤怒跟自己的不满这样子。我觉得这个通常都是霸凌的这个开端，然后也是一个温床。然后希望大家可以理解，其实你的不经意的一个留言，或是不经意的一段话，可能都会伤害到很多的人。所以今天这个展览我觉得我蛮感动的，因为 一来是因为有人关心这个议题，然后二来是透过一个有趣跟比较轻松诙谐的方式来引导大家进入这个霸凌的世界，去了解跟面对霸凌这件事情。嗯，你以前求学的时候也有被同学霸凌过吗？我觉得我自己两者都有经历，就是我可能不经意的也有霸凌过别人，然后在国中的时候是最严重的，是我自己被霸凌这样子。我觉得经历这件事情有让我比较坚强，我的内心世界比较坚强一点。那一来是我觉得一则一喜一则一忧，就是锻炼自己的心智这样子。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不是每一个人都能够幸运的像我这样去面对，然后是有路上有一些人可以给予帮助这样子。所以被霸凌的人很多的时候会走向偏路，会走到一个不好的路上这样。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我们更迫切的需要去把这个议题放在大家面前，让大家真的去面对它，然后去感受它的严重性这样。所以刚刚说要霸凌别人，是自己可能当过旁观者的。我有当过旁观者，然后也有当过啊，你就一起讲没关系啊。对，我记得我国小的时候，有一个女生，她就是常常被我们说啊，你跟她靠太近会衰这样子，然后讲一整个学期。对，然后她妈妈有来学校找我们这几个比较调皮的男生这样子，对吧？所以自己也曾经不了解自己的行为是多么的伤害别人。那国中的时候自己经历过才知道啊，这是真的一个人生的炼狱吧。就是其实被霸凌的人是很痛苦的，有时候是生不如死。然后我刚才看到很多的这个故事分享，有很多人是有自杀的念头的。那确实我们在最近的这个新闻事件当中，我们也看过很多的事件层出就不断的有跑出来这样子。我忘记那层出不穷。对，对不起，我吃药有点层出不穷这样子。那很担心，因为这个已经是2019年了，就是大家应该要赶快真的去，不管在教育体系也好，家庭也好，老师或是同侪之间去了解如何面对跟如何防范，制造一个更和善、更友善的这个校园这样子。那成为艺人之后有没有被霸凌的经验啊？嗨，成为艺人之后，我觉得成为艺人之后就是有一个认知，就是自己的一言一行都是必须被拿出来放大的啦。这是我当初在进入演艺圈的时候就已经做好这个准备了，所以我不知道，也许我的容忍的程度会比较宽一点，所以我不觉得自己在演艺圈有太多的遭受到欺负的这个感受。对，对啊，好，大家一定要了解霸凌。那之前就是有跟就是霸凌过你的人之前有和解了吗？是和解啊，其实
没有针对个人，但是就是那一段时期，我可能有一阵子是不愿意跟国中同学往来的。但是事实上，就住在台北，有时候是难免会碰到。我有几次碰到过这些国中同学，然后我心里其实已经放下了，我对他们已经没有任何的一点点恨都没有，反而就是有一种，就大家都长大了啦。我觉得时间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好的，这个药，对，让大家可以放下，然后让大家都长大，这样。好，谢谢。好，谢谢。谢谢。